鸟友们一定要听劝啊，赶紧把你的这个鸟笼啊，从空调房里面搬到一个没有空调的房间里面去啊。这个夏天要这样子去管理。最近虽然天气越来越热了，但是呢，周边很多的鸟友家啊，都出现了一些鹦鹉的着凉表现啊，打喷嚏、流鼻涕、呼吸特别重啊，鸟的精神活力开始下降。那原因其实很多都是因为空调惹的祸，是你好心办了坏事儿。很多朋友都觉得说，我都这么热了，这鸟能不热吗？是吧？首先第一点，鹦鹉呢，大部分来自于热带和亚热带，人家耐高温的能力比耐低温要强很多。其次，我们说把鸟放到这个空调里面去给它吹一吹，让它凉快凉快，本意是好的，但是从实操上面来说呢，你很难做到持续性的稳定温度。鹦鹉不是说它单纯的害怕一个高的温度或者是一个低的温度，鹦鹉是怕温差的变化，能理解这个道理不？你想，咱们把鸟放在这个空调房里面，大概率的情况你不能24小时给它开着，对吧？你可能就是说你进门你热的时候，你咣把空调打开了，呱叽那个温度就降下来了。你2天你上班去了、上学去了、出门玩去了，你咣叽把那空调一关，温度咕又上来了。那个鸟呢，它一天啊在那个空调房里面就被动式的，一会儿冷一会儿热，一会儿冷一会儿热，它是受不了的。这个温差的切换实在太大了啊！那我们把鸟呢夏天的时候放在一个没有空调的房间里面，但是通风条件尽量好一些，咱们就去观察。如果说当你发现你的鸟持续性的出现了那种像狗狗一样的那种过热张嘴呼吸的表现，哈哈哈这种呼吸，或者说它的翅膀开始出现这种微微的这种向两侧这样微张开，把这个翅膀和胸脯下面这个夹角这个地方给它炸开，这个地方是保留通风嘛，它实际上就是一个典型的过热在散热的这么一个需求。遇到这种情况的时候呢，我们可以适当的给鸟加一个洗澡盆啊，放一点清水进去，让它自己去玩水降温。也可以呢用这个喷壶把鸟的身体喷湿，让它赶紧去梳理羽毛的时候起到一个降温的情况。还有就是说，我们可以拿一个小的电风扇，不用很大，也不用直吹你的鸟，把这个风扇呢吹在鸟笼附近的墙面上啊，让这个整个的这个笼子周围的空气流通起来，形成一个空气的良性循环，也能够很快的实现这种降温的表现。尤其要注意一下，就是正午阳光最热的时候，把鸟呢不要放在离这个阳台或者是离这个窗户边特别近的地方，避免阳光的暴晒。其实夏天养鸟难度不大，咱们就一定要注意一下这种温差的变化，还有太阳暴晒的问题，也就 OK 了。大家有概念了吧？